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四月七号的公视早安新闻，我是朱凤志。新闻来关心，花莲强震迈入第五天，主震嘉余震累积到目前突破了668起，目前已经造成六人失联，还有累积13个人死亡。特搜队持续挺进山区救援，在沙卡当步道的搜救，昨天是发现到了第三具遗体，经过身上的证件初步确认，就是21岁失联的胡姓女子。从天祥金酒店脱困下山的民众陆续进入指挥所进行健康检查，受困好几天，终于能返家，总算松口气。不过受困山中时不时发生余震，民众难免担忧。这边是不是还是余震蛮明显的？天天有，晚上半夜都有。手机没有讯号。对，手机跟那个网络都打不通，所以很多朋友一直问。一直找消息都看不到消息。花莲地震造成超过数百人受困山区，空勤协助空投物资，载运民众下山。工程人员持续抢修道路，已经在天祥以西排除落石，可以开放小型车下山，让撤离民众更顺畅。其中游行一家五口以及一名胡姓女子，最后通讯地点都在沙卡当步道。六号特搜队在0.5公里处发现了第三具遗体。找到吗？对。搜救犬在土堆中有所寻获，救难人员则以徒手的方式挖掘，搬开大石将遗体救出。经过身上的证件确认，是21岁失踪的胡姓女子。胡姓小姐的大体是我们的搜救犬发现嘛，哈。那刚在附近也有在做过一个广域的再次搜索，是目前为止是还没有发现任何的相关迹证。而在5号发现的两具遗体，游姓家属初步透过照片指认是游姓男子和他的大女儿，不过目前仍被巨石压住，家属仍旧期盼能够尽快找到其他三名家人。落石下来是不是在一个某个角落？希望说有带我们就是救援他们这样啊，对呀，就大家都是这样的期待啦，对呀，也不希望说怎么样。为了救出遗体，并且搜寻更多失联者，特搜队将设法进驻重机具。只是天候不佳，还有不时有余震问题，造成山区接连落石，对特搜行动仍是考验。我们徒步进去，那的确需要有些路段都需要用攀爬的方式才能做进去的动作，我没办法说一般的像行走方，甚至有机具可以直接在步道上面做移动。除了搜救行动在进行，为了让受困山区的民众能够尽快对外联系，数位部的技术人员今天也跟着空勤将数位通信设备能够送到山上来进行架设。空勤一将设备送进山中，技术人员将展开架设，利用卫星接收设备提供通讯网络协助，希望让救援更及时。记者蔡文秋、福才、SNG 小组花莲报道。搜救人员的任务持续进行，而这当中协助寻找失踪者功不可没的就是各县市的搜救犬。昨天找到沙卡当步道21岁胡姓女子的搜救犬 Roger， 曾经参与过2019年花莲云翠大楼的搜救任务，而今年8岁的他也即将要退休了。今年8岁的高雄拉布拉多搜救犬 Roger 跟着搜救人员的脚步，在沙卡当步道持续寻找失踪者。眼前所见都是崎岖的岩石，在余震不断的现场爬上爬下，钻进石缝里嗅闻，任务困难度更是加倍。找到吗？对，在那边。发现沙卡当21岁的胡姓女子就在脚下的土堆里。曾经参与2019年花莲云门翠堤大楼搜救的 Roger， 由于平日训练是找寻生还者，因此第一时间对他来说气味有点困惑。最主要还是搜寻生还者，那因为可能罹难者他的味道介于就是生还者跟就是对他们来讲会有点困惑，所以他有稍微闻一下，然后就离开，又觉得好像是他要找的，他又回来做嗅闻。任务告一段落，受访时 Roger 忍不住把麦克风当玩具。随着失踪通报人数减少，搜救任务和单位也重新编组，各县市陆续返回待命，而轮值的县市高雄市特搜队留下34人两犬继续支援搜救任务，要带失踪者回家。那我们发觉他的位置之后，我们尝试就是以用向下开的方式。那昨天因为没有土堆，那昨天都是用岩石压在患者上面的位置，所以相对它的难度不太一样。而来自花莲的搜救犬 Wilson， 先在5日的搜救行动中找到了第一名罹难者，接着在2公尺旁发现另外一名罹难者。有了搜救犬的协助，加上和领犬员的默契配合，目前已经在沙卡当寻获3具遗体。记者蔡慧玲、邱福才、朱凤志、吴其昌综合报道。花莲大地震导致天王星大楼倾斜，拆除工程因为余震不断，一度暂停了作业。今天清晨也在重新架支撑，预计接近今天中午的时间再继续拆除。另外，搜救部分也持续进行当中。
目前还有一对新加坡、澳洲双重国籍的夫妻失联。天王星大楼严重倾斜，五日开始拆除作业，工程进入第二天，由于余震不断，为了安全考量，先讨论如何改变结构支撑，一度暂停作业。不断的因为大小余震的变动，让这个结构体，不断的位移，如何去强化安全？其实最大的困难就是地震余震不断，本来是以人为的观测。那我们现在就是从台北进的拿了四个自动化的观测仪器，搜救部分也持续进行，目前仍有两位外籍人口失联，是一对新加坡澳洲双重国籍夫妻。花莲警方表示，这对夫妻最后搭乘太鲁阁线观光巴士，但两人中途下车地点未知，目前巴士司机及车辆皆于天祥地区无法下山，且车上监视器主机有锁并无法技术拆卸，持续寻求解方。下午1:40，我们也找到那该名的陈姓司机，跟他做视讯的一个对话，那想了解说能不能提供就是该二名外籍人士的确切的下车地点。那因为就是当天因为人也比较众多，那司机也没办法做详细的确认。两名家属来台的最新动态写向本署表示，由于父母年迈需家人照料，原暂时取消了来台计划。为人判本署能持续告知协寻两人之最新进展。而花莲县府五日晚间获报一名英国籍男子与台籍女性友人，地震前称要到花莲出游后失联，经辖区员警六日上午前往住处查看，已确认两人都在住处，并无事故。记者黄曼成、博玉、温家凯，花莲报道。一起来看今天的早餐速报，首先是自由时报。美国、日本、澳洲和菲律宾今天将会在菲律宾南海的专属经济区巴拉望岛西北近海举行海空联合军演，这是四个国家首次联合军演。由于近期菲律宾和中国南海摩擦升温，此举也被解读为力挺菲律宾。中国时报来看到，宝林茶室中毒案39岁女性吃丑面个案，邦克列酸检验阴性，卫福部研判中毒案仍局限在丑果调及河粉。而曾经在首部检出邦克列酸的代班越南籍胡姓厨师，上个月的粪便检出了邦克列酸，但是五日他抽血验尿都没有异常，卫福部怀疑他曾经吃到微量毒素，现在已经代谢完毕。联合报来看到的是，凯凯案引发了社会关注，保护性社工目前还缺610人，去年儿少保护通报事件达到了56000件，是近5年来的高峰。但是却只有21.7%成案。学者就统计，未开发儿虐通报个案当中，一年之内再被通报而且被派为儿少保护案件的比率接近50%。在缺人的恶性循环之下，恐怕会让儿虐事件难被立即揭发。继续来关心，台九线苏花公路在403规模7.2的强震之后受损严重的下清水桥，经过公路局连日抢修，昨天晚上是开放了单线双向通行。公路局也提醒，今天起到4月底，每天只会放行3个时段。苏花公路阻断第三天，有往返北花需求的用路人自下午就到现场等候。走高雄的话太远了，上次从那边过来开了12个小时耶。哦，这样走了省了十个钟头最少。哦，那差很多哦。我宁愿等。6号傍晚6点，下清水桥钢便桥抢通，单线双向通车。这一处彩钢便桥是在日治时期旧桥面上增设密排焊接12公尺长战备钢梁，6号完成沥青混凝土铺设，专业技师确认桥台结构及承载力后，开放小型车通行。待现场车流放行完毕，夜间会再封闭。这段通完以后，它还会再封起来。对，因为夜间它会掉石头。4月7日起到4月底，每天仅开放30段，现场会继续补强，为5月底前开放大型车来做准备。花莲强震也造成中横变道多处落石，古关公路段出动7台机具在多处抢修，其中河流至9曲洞溪口路段共3处滑坡坍方，6号中午就完成坍方清理，但因现场持续落石，将视情况通车。另在天祥端6号中午后采分阶段放行。那后续18.8有个比较大的灾点，那土石方大概有4800方到5000方左右的一个土石方，也是巨石蛮多的一个地方，公路段希望可以在明天左右尽量可以把它打通完成。
由于中横便道沿线仍有不少比车辆还大的落石，公务段必须逐一用机器列解，考量山区天候状况，将以7号到8号抢通为目标。记者综合报道。花莲强震也导致县内部分的学校毁损，像是花莲女中的综合大楼就因为外墙严重剥落，梁柱钢筋外露成了围楼。不过一般教室没有受到影响，所以明天将会正常上课。而慈济大学也有部分大楼外墙设备倒塌，考量到交通安全，也先延后到下周二再上课。外墙严重剥落，梁柱变形，钢筋裸露在外。花莲强震让花莲女中的综合大楼一楼严重毁损，地震当天就被判断为危楼，消防表示将尽速拆除。2、3、4楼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很大的伤害，那一楼它前后两边的柱子，几乎每一根柱子都钢筋都暴露出来了。消防安排下周搬出设备，下下周拆除，拆除改建出估需花至少2亿。由于没影响到一般教室，下周一将正常上课，但后续拆除期间考量噪音等问题，将延议是否改线上教学。而同样在花莲的慈济大学则延后到下周二9号恢复上课。有好几个裂掉，然后有那个瓷碗掉下来。那教室呢？教室的话，就好像这些灯掉下来。老师跟行政人员努力整理一片狼藉的办公室，强震震倒书柜，书籍散落一地，办公室外的墙壁上出现大片裂痕，大爱楼部分外墙瓷砖剥落。为收拾地震残局，也考量交通仍不方便，校方表示下周三前可远距教学。台北到花莲的交通还不是那么方便嘛，好，那考量到有一些老师和学生，他们可能回外地、回家乡去扫墓，所以一时之间要回来的交通可能有困难的话，那么就是大家在线上或者是实体上课都可以。校方表示，校内各大楼在5号已大致复原，仅剩老师各自的办公室，预计4月中可全数复原。记者温家凯、陈焕宇、孟昭全，花莲报道。地震当下应该要如何避难，也成为各界关注的议题。土木专家就建议，民众最近可以检视家中的大型家具加以固定。而针对有婴幼儿的家庭，护理师也提醒，可以预先替宝宝准备好装有必备品的避难包，方便逃生。403地震当天，台北也感受到五弱震度，护理师立刻把放在摇椅上哄睡的宝宝抱起，并立刻将推车轮子固定，以免晃动，视情况准备要逃生。因应强震后不断有余震，若家中有幼小婴幼儿，专业护理师建议地震第一时间可将婴幼儿移至家中相对较空旷处，避开吊灯与橱柜，另外可预先准备专用的避难包，有宝宝的奶瓶、尿布、湿纸巾、奶粉，还有些安抚奶嘴。那建议爸爸妈妈再多带一套换用的，就是备用的一些换洗衣服，然后还有像比如说比较厚的被子，避免说就是晚上的温差比较大。护理师建议父母可以再另外准备一条包巾，在逃生过程中将宝宝贴身背住，保护脆弱的头颈，也方便大人行动。而因2周到1个月内都还可能有较大余震，土木学者提醒民众，地震第一时间仍建议就近掩护，另外要预先检视家中设备，像是大型家具固定，调整卧室摆设，衣柜摆放的方向最好是跟床呢倒下来方向的话，跟床是平行的，也就是不会直接倒下来90度又压到床上，因为我们是在睡觉，更不容易反应。卧室里面最好不要在柜子上面再放这些容易掉下来的物品。专家认为，面对强震风险，除了避难准备，平时也要接受急救训练。天灾来临时，一旦受伤，也可自救或互救。记者薛家谢奇文台报道。准副总统萧美琴3月10低调到欧洲访问，也受到捷克参议院议长维德奇邀请到访捷克。然而捷克媒体近日就披露，在萧美琴车队抵达布拉格的时候，遭到了一名中国大使馆的武官尾随，该车还涉嫌闯红灯，差点就酿成了车祸。捷克媒体报道，捷克外交部长已经召见中国大使。
准副总统萧美琴三月中旬低调前往欧洲访问，其中也应捷克参院议长维德奇邀请到访捷克，两人开心会面合影。然而捷克媒体近日披露，当时萧美琴车队从布拉格机场驶往市中心的路上，有辆车尾随在后，甚至硬闯红灯，差点造成交通事故。负责护卫萧美琴安全的捷克警察保护小组随即拦下该车，发现驾驶人是中国驻布拉格大使馆军事部门的一名外交人员，但他声称是要去附近餐厅用餐，否认跟踪。不过报道指出，中方依然跟监萧美琴，直到他抵达下榻饭店。外交部已就本案指示我国驻捷克代表处向捷方查证，捷方表示仍在厘清之中。我外交部指出，捷方仍在厘清状况。捷媒则引述捷克外交部说法，外交部长已召见中方大使冯彪，并表示此事不能就这样算了。捷克政府消息人士更透露，布拉格当局正考虑将涉案的中国外交人员列为不受欢迎人物，不排除将他驱逐出境。我们呼吁中国要停止这种外交战狼的恶劣行径，我们更希望民主同盟国家针对中国的恶质行径一起同声谴责，一起来反制。它基本上是对捷克的自由民主的一个政治体制的一种挑战。这样的一个跟踪的方式，其实在一个民主的国家，这很明显是不违法的。更何况今天肖副总统他是好、哦、等于说是捷克的参议院议长所邀请的一个重要的一个人物。学者认为，虽然台湾捷克并没有邦交，但萧美琴是捷方的贵宾，中方试图在民主国家展现战狼姿态，行为相当失礼，无法被捷克接受。捷编谢振林台北报道。国内禽流感疫情持续发生，彰化方院有蛋鸡场主动通报异常，经检验确认感染 H5N1 亚型钩病原性禽流感，全场将近40,000只鸡遭到扑杀。而这个礼拜，美国境内也通报了首例由牛只传染禽流感病毒给人类的案例，目前持续密切监测中。防疫人员穿着防护衣，将蛋鸡从笼子移出装袋。彰化方院这家蛋鸡场主动通报鸡只异常死亡，经采样检验确认感染新型 H5N1 亚型高病原禽流感病毒。五号执行全场扑杀，共扑杀39,990只蛋鸡，进行全场消毒。啊，所以他们都有做好什么防鸟围网什么的吗？有啊，密闭的这种禽舍啊，都有一个生物安全，有一个小漏洞，就有可能发生疫情啊。在国外，禽流感疫情也未停歇。这个礼拜，美国德州通报一例人类感染禽流感 H5N1 病毒案例，是遭乳牛感染，成为哺乳类传人类首例。美国疾病管制中心呼吁民众不用恐慌，表示人传人风险低，但严密监控病毒变化。This is a new development.Cows, mammals, being a reservoir gives this virus new opportunity to change.And that's what we're watching for really closely. 遭乳牛感染的是一名农场工人，只出现结膜炎等轻症。目前病毒已经传播到包括德州、堪萨斯州共5州的乳牛身上。而外电也报道，近期美国最大生鲜鸡蛋生产商爆发禽流感疫情，为德州的工厂已经停工，扑杀近200,000只鸡。记者林俊美、沈志明综合报道。大甲妈祖绕境五号晚间11点起驾。妈祖銮轿在今天凌晨1:39进入一级战区彰化市的民生地下道，在警力重重戒备之下，大约5分钟就走出了地下道，一路顺畅。庙方强调，今年绕境主题是祈福，尤其前几天发生了强震，妈祖会赐福保佑大家平安度过难关。释放3发骑马炮，一年一度大甲镇南宫妈祖9天8夜绕境进香，五号晚间正式起驾。今年绕境适逢清明连假，庙方估计涌进20万人次参与，现场万头钻动。晚间11点，由立法院长韩国瑜、镇南宫董事长严清标扶轿出庙门。今年绕境主题是祈福，由于3天前才发生强震，庙方表示大甲妈会赐福保佑大家平安度过难关。实在讲起来，咱妈祖婆嘛足灵感、足慈悲啦，吼、哦，啊，所以讲啊，求妈祖就是讲，所有的信众大家拢平安，希望呼吁政府啊，灾后重建，赶快来帮忙有需要帮忙的人，这是最重要的。
六号上午，妈祖銮驾陆续经过台中市清水、沙鹿、大肚等行政区，沿途有许多信众准备钻轿脚。恭迎信的，恭迎大家，变两张台上新六信的，现场的朋友来，我们呢，记得被弄掉开，不忘爱菜起来哈。妈祖銮驾还没到，910面改道牌一字排开，彰化警方高度戒备，在曾爆发抢轿的民生地下道与三民路开辟出禁空区，提供銮轿护轿人员与警方通过，全面防范冲突事件。记者杨明凤、龙涛，台中彰化报道。组装模型不是小孩子的专利。火车模型迷达人甚至能够花上好几年的时间和精力打造铁路周边的场景。一起来看看在英国举办的美国铁道模型展，让铁道迷是大开眼界。柴油机车头拉着一列货车车厢缓缓驶出隧道，制作并操控这一组火车模型的艾佛瑞特还特地戴上船长的帽子，准备操作驳船模型把货车车厢带离这个假想的码头。这是日前在英国伦敦举办的火车模型展，除了代表不同国家地区以及不同时代的铁路车辆，铁道周边的各种造景也凸显了英美两国的不同风情。例如英国的模型场景多半以乡间的小车站和红砖楼房为主，而美国的作品沿线则经常出现工厂、矿场、油井之类的工业设施。推出作品参展的铁道模型迷，清一色是上了年纪的退休老人。除了有钱有闲，能够花大钱购买各种套件，也能花很长的时间，就为了建造一个模型场景。5,000 is probably a good estimate, but like all hobbies, you do it because you want to do it. You don't tend to worry too much about the time, and to some extent, if it's never finished.As a hobby, it doesn't really matter. 虽然是在英国举办的展览，但有不少以美国为主题的列车与场景。当地的资深铁道模型迷指出，这与模型产业发达与否有很大的关系。The British models weren't that good. Ashamed to say it, but they were unreliable, poor quality. Whereas the American ones were always so much better. And we all have a love for American trains, in the club.正因为模型发烧友们对建造场景如此热衷，相关的造景套件产品也相当畅销。例如这家业者的网站上，除了火车站的相关设施，连枕木下方的碎石块、铁路边的栅栏、路灯、公园花圃、草坪，各式各样的模型套件都有得卖。It's in your blood, I think. Once it gets in your blood, that's it. It's that all of us, we're all it. That we're just train guys through and through, you know.除了铁道运输，模型世界里的另一个大宗就是军事模型。国内外经常都有相关的模型展览，而就像铁道模型一样，军事模型也早已跳脱单一战机或战车的窠臼，朝向重现战场场景的境界。当然，无论是铁道模型或军事模型，并非所有的模型发烧友都热衷于历史考证，也有不少模型迷是参考某个地区的样貌，自行想象一个场景并加以组合。对他们来说，有更大的想象空间是吸引他们投入模型世界的最大动力。国视新闻局张编译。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各地的天气预报资料。继续带你来看的是今天的空气品质指标。感谢您收看这一节的公视早安新闻，我是朱凤志，我们明天再会。